我叫麦小策，正在迎接新来的主管。哼，用不了3天我就能整走你，到最后领导会发现主管的位子非我莫属。给大家介绍一下我重金挖来的销售主管啊。大家好，我叫马小楠。我爱你。不行的，我们是同事啊，你是知道的，公司不允许男女谈恋爱。我不怕，我只要和你在一起。不，小南，我不能害你丢掉工作。那你辞职吧，我养你。太棒了！好好听，没出息的东西。谁方便帮我把电脑装一下？切。哎，我来。好了，帮我打开吧。哎，好。大爷的，有男友还勾引我。切！哎，帮我把电脑桌面换一下，我们已经分手很久了。分手了？哎，没问题。换成这个。哼，我很忙啊，主管。哎，别走，那你教教我吧。我弟弟去非洲支教了，我们2个就剩这1张合影了。原来是小舅子。哎，好的。亲爱的，酒店我已经订好了，你肯定很累了吧？确实有点累，但是腰还是蛮好的。哼，你先洗个澡等我。大爷的，好骚啊！可惜不是对我。另外，让我看看你小男朋友长什么样。哦，原来是闺蜜，这是在暗示我太渴望有个小男友。嘿。不行，老这么瞎猜太被动了，我得想想办法，看他是不是单身。如何辨别女同事是否单身？情场动动腰，他洞洞哥，海归生理学硕士，结合女性搜索大数据，开创独家撩妹算法，曾多次登上《时代性》杂志封面。我听说这个国家有3000万单身狗，2000万腐女和1000万离婚女士。我回国要做的事就是资源整合。抖音搜索情场动动腰，洞洞哥让你的床榻吱吱呀呀。大爷的，早说！情场动动腰。很多朋友咨询我，不知道暗恋的女同事是否单身，直接去问又不好意思，所以不敢表白。问我怎么判定对方是否单身？洞洞哥送你一句话：在我眼里，只要没结婚的女性都是单身。自己去悟吧。啊！一语惊醒梦中人，是时候系统的学习一下恋爱技巧了。儿子，妈对你的对象没有别的要求，一定要是处女啊！儿子，快找个处女女友回来吧，你妈快不行了啊！处女女友，父母要求儿媳妇是处女怎么办？很多父母对儿媳妇都有处女情节，令年轻人很苦恼。教你一招，如果你不是处男，这不就解决了？对呀，我怎么没想到？可是如果我是处男，结婚后他一辈子都会觉得愧对我，岂不是在婚姻中永远能压着他过日子？婚前处男在婚姻中是否有优势？千万别嫁婚前处男，没结婚一定要点开。哼，标题党，萌咪嫁个处男毁了我的一生。哼，离婚怨妇的毒鸡汤。处男怎么了？这个还算中规中矩。结婚后我才发现他是个处男。唉，真的是一点经验都没有。最尴尬的是他晚上洗澡会锁门。我可以接受一个男人没有钱、没有才华，甚至是长得丑。其实长得丑还是帅，关了灯都一样。但我唯独接受不了他是个处男。凭什么？凭什么别人看不上的东西，却偏偏是我要终身厮守的对象？啊！听说了吗？人事部经理她老公婚前是个处男啊，太惨了吧！她这辈子算完了。怪不得他天天去董事长办公室。啊！哎，喂，三赖子，我问你个事儿哈，就是我有一个同事啊，他是处男，想找主姐，我电话我一会儿发给你。哎，好嘞，好嘞。处男救星。
我手底下的按摩师分国内和国外，外国的东南亚班费，东欧6百，西欧1200，国内本地班费，外地2000。周姐，那外地的按摩师怎么那么贵啊？拖家带口，房租水电，连过年回家的车票都折合到里头，多不容易啊！哦，那这样算下来的话，那外地的性价比不是很高啊。出来按摩就是图个痛快。2000块钱，你痛快吧？我看外国那几个挺划算的哈。洋妞，你吃得消吗？啊，我在网上看过，我觉得还行吧。那看看那个，来之前吃了6个腰子，喝了8罐红牛，这还不到1个小时。有没有让你家里头人过来见你？周姐，给我换个国产的吧。你以为划骗到啊，大哥？人家姑娘刚出道啊，第一打就慌了，以后职业生涯怎么还？再说了，合同都签了，别人2000。我给2000，我给。咋样？考虑好了吗？啊，那还是本地的吧。本地的方言还是普通话？我看那个宣传单上写着普通话打8折是吧？对啊，你可别后悔哈。后什么悔？移动客服打过吗686打过。打了那么多次，你记住哪一次了？啊，你的意思是方言的更有特色？微信还是支付宝？哎，过去了。你先把床单划了，我去洗个澡。哎，周姐，按摩师不会是？哇，那我还是换个普通话的吧。普通话我也会讲啊。过来，周姐给你按摩完，你就是个真正的男人了。你闻到了没有？好像是马小策身上的，好有男人味儿啊！这种味道，好香。好想跟他谈一场不负责任的恋爱。嘿嘿嘿，放心吧，小南，我会对你负责的。小南，我们一起走吧。你先走吧，我处理完这个文件。好。处理文件，这么敷衍的借口，明显是在给我创造机会。我出去一趟，别锁门哈。快点回来。等着我吧，宝贝儿。嫁给我，嫁给我，嫁给我！哦，这么迫不及待，现在都这么不矜持，婚后还不得被他榨干？好期待呀！我来了，老婆。啊，拎包应该是他哥。啊，牵手，他爸还挺年轻啊。啊，原来是被包养了。哼，还好我技高一筹。花是租来的。哎，先生，你这花怎么卖的？我他妈西装革履像卖花的吗300怎么样？哎，好。你闻到了没有？他好像没点关注。